事情好像不对劲了。中国最不可能下雨的地方塔克拉玛干沙漠现在发洪水了，3小时53毫米直接打破了当地历史极值。气象专家看了都直摇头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你没看错，就是那片被称为死亡之海的地方，年降水量不超过50毫米，蒸发量却高达3000毫米。这是个什么概念？就好比一个人一年只喝了一杯水，但身体蒸发的水分能装满一整个浴缸。就是这么一个渴到极致的地方，如今却泡在了洪水里。网友们彻底懵了，这是走错片场了吧？真实活久见，这水是哪儿冒出来的？别急，咱们今天就来好好聊聊这场史诗级的沙漠洪水到底是怎么来的。先说说塔克拉玛干是个什么地方，它位于新疆、南疆，是中国最大的沙漠，也是世界第2大流动沙漠。塔克拉玛干这个名字在维吾尔语里有一种解释，进去出不来。100多年前，西方探险家踏入这里，走进去的人很多，再也没走出来。于是他又得了一个令人胆寒的称号，叫死亡之海。白天，沙漠地表温度能高达70-80摄氏度，就算把鸡蛋扔在沙子上，也能直接煎熟。就是这么一片极致的旱地。如今大水漫灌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真相藏在塔克拉玛干的身世里。你知道吗？塔里木盆地其实被3座巨山包围着，天山山脉、昆仑山脉、阿尔金山脉。这3座山顶终年积雪，冰川总面积占全国冰川总量的44%，可以把这3座山想象成3个巨大的天然水库，平时老老实实冻着。到了夏天，温度一升，这些冰雪就开始解冻放水了。而2024年的夏天，偏偏来了一个极端的情况。根据水利部和新疆气象局的数据显示，今年7月，新疆气温较常年同期偏高了1到4摄氏度。这听上去好像没多少，但对冰川来说，这就是催命符。气温一升，冰雪融化的速度大幅加快。大量融雪水涌入塔里木河的上游支流和田河、叶尔羌河、阿克苏河，3条大河同时暴涨，水势滚滚而来。但这还没完，更要命的是，老天爷还补了一刀，连续强降雨。今年6月以来，新疆、南疆地区降水量达到60毫米，比常年同期偏多了整整3成。仅仅是最近10天，塔里木河上游的降水量就偏多了4倍以上。高温融雪加上暴雨，两股力量叠在一起，就像2个人同时往一个满杯子里倒水，溢出来是迟早的事。于是这场洪水就来了。根据水利部发布的消息，7月15日以来，塔里木河源流的阿克苏河、和田河、叶尔羌河相继出现洪水，塔里木河干流阿拉尔河段发生超警洪水，部分河段高水位持续时间将近1个月。其中，塔里木河中游干流英巴扎河段发生了2001年有实测资料以来的最大洪水，20多年来头一次洪水一路往下游奔涌，跑进了塔克拉玛干沙漠腹地。视频里的画面让人目瞪口呆，穿越沙漠腹地的 G580公路被淹没，汽车在沙漠里变成了船，很多车辆因为进水直接熄火，动弹不得。当地交警和路政人员连续工作了20多个小时，才把道路疏通，恢复通行。有意思的来了，为什么沙漠里会发洪水？沙子不是很能吸水吗？很多人以为沙漠里的沙子会把水全吸走，洪水根本形成不了。但实际上，这恰恰是个认知误区。专家解释说，塔克拉玛干沙漠的地表经过长期风吹雨淋，细小的颗粒早就被吹走了，留下的是较大的颗粒碎片，它们在物理力的共同作用下被压实，成了一层像混凝土一样坚硬的沙漠地面。也就是说，沙漠的地面根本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疏松。当强降雨来临，水根本来不及渗透进去，就只能顺着地势往低洼处汇聚，洪水就这么出来了。沙漠反而是一个产洪的高效场所，这真的是造化弄人。其实细查历史你会发现，塔克拉玛干发洪水并不是头一次。2021年7月，沙漠里的中国石化西北油田玉岐片区遭遇洪水袭击，淹水面积超过300平方公里，近50辆勘探车辆、3万套设备被淹，损失惨重。2022年夏天，塔里木河干流及支流共有21条河流发生超警戒洪水，洪水持续了整整80天才结束。所以这片死亡之海并不是第一次被水淹，只不过这一次规模更大，画面更震撼。那么洪水之后，沙漠会变成绿洲吗？很多网友充满期待。对此，中国科学院新疆生态与地理研究所的专家给出了明确的答案。你想的太多了。虽然南疆降水确实有增多的趋势，但沙漠的蒸发量依然远远大于降水量，连收支平衡都谈不上，更别说让整片沙漠变成绿地。短期的几次洪水不足以撼动塔克拉玛干极度干旱的根本格局，就像一个长期营养不良的人偶尔吃了一顿大餐，身体不会因此马上变得强壮。不过这场洪水带来的另一面也值得关注，洪水所经之处会给沙漠植被带来短暂的补给，对局部生态修复是有益的。新疆的水利部门也没有闲着，他们通过拦、分、蓄、
治、排等一整套调度手段，引洪灌溉，引洪补水，力求把这场洪水的综合效益最大化，变祸为利。这也是中国治水智慧的体现，不是一味的对抗自然，而是尽可能的顺势而为，把灾害转化为资源。说到这里，我们不得不回头思考一个更大的问题：为什么这一切会发生？答案指向一个共同的根源：全球气候变暖。中国气象局的数据显示，在全球变暖的背景下，新疆已经成为全国气候增暖增湿最为敏感和显著的区域。夏季降水量每10年增加约12%，极端强降水事件越来越频繁，高山上的冰川加速融化，古老的积雪正在以我们肉眼可见的速度消失。曾经被称为死亡之海的沙漠发洪水，这件事本身就是一个警钟，它告诉我们，这个世界正在以我们不曾预料的方式改变着。不该下雨的地方在下雨，该有水的地方在干涸。极端天气事件正在打破人类对自然的一切旧有认知，变得越来越频繁，越来越极端。我们这一代人正在经历气候变迁带来的真实冲击。沙漠里的洪水让我们看见了自然的脾气，也让我们看见了自身的渺小。人类花了几千年时间去认识和改造自然，但气候这道题我们还差得远。每一次极端天气都是大自然在发出警告信号。它不会说话，但它用洪水和干旱，用高温和暴雪，在告诉我们，地球正在失去它的耐心，而我们还有多少时间来认真回应这份警告？